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天我们又在这个顺平跟他们修这个麻木车啊。他这个麻木车呢，就是在跑的过程中啊，传动轴把这个线绞坏了。他自己接到呢，说还是搞不响车，要我来跟他搞一下。你们看，这就是老板自己接的线啊。但是这个线掉下来，在这个传动轴上绞坏了，然后要重新给他接线搞响车。4个修车的，有8个都怕整线的嘛。我们做那个推嘛元气呢，我们加3个，加3个推上来，它滑的准没？不是的，它是拿我就在底下去，在这儿下头那个包谷顶子那儿的，我就现在晓得很多，他陡然给他来还没得来给他拴。也没得的电，没得的踹也没得，所以搞得说，踩也踩不响吧？将军上那个面的车啊，他又过不到身了，他就过不嘛。他说接到档显示有啊，他就打不响车。灯亮也有。弄皮下来了。哎呀，那是不是有点远？那有点远。是不是来回差不多60里路？那有。够力气了。那么一夜没睡完？说到这个打到地上，车子搞不响，那瞌睡还不是要睡完？我就是的，我的车子一不响，我就给他说着瞌睡的。好。对生活充满感恩，只因对这世界爱的深沉。都是平凡的人，希望你有个什么兴趣问题？谁？好，大火。谁？好。这个线圈给它收，单独收的。对头了。从黎明走到黄昏，我们都是平凡的人，为明天奋不顾身，因为对未来追逐的认真。都是平凡的人，对生活充满感恩。我自己在屋喊那种家伙接的去，他一个就跑掉的。说明你还蛮聪明。好，那这个麻木车就修好了啊！本来它是这个线绞到传动轴里面绞断的，跟他把线接起，他以为可以响车的，其实还是不能响车。可能他绞到传动轴上，然后一打铁的话，把这个触发线圈短路烧了。所以说后头还是跟他换了个线圈，就跟他把车搞响了。这个线路有点乱，稍微跟他理顺了一点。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的啊！还是帮我点个赞，谢谢。